搁这趴着干啥？这大冬天30来度搁这干什么呢？这小狗晚上指定搁这儿睡，要不它不能悟出这么大个血洞来。这狗为啥搁这儿睡呀？不来，不伤害你，来，不伤害你，你跟我走就享福了。晚上零下40多度。来，你慢慢，没事，慢慢往他跟前走，别给拿点吃的，好吧，媳妇儿。啊，把他拿回家，这要冻死了，这冬天40多度啊！给他搞车里边，哎，他就搁这睡，你看到没有？这是他鼻子呼吸的地方，这是他的那个晚上在这睡，把这个雪和冰都融化了。完了，这个地方是刚才他趴的，这个是他叼出的一块肉，老冷了，最少得晚上得40多度。
坐，哎，坐，握手，握手，握手会吗？这是握手。这不早晨起来给他煮的面条，拿那个羊肉汤。